你带路的。我被抓。带他抓出来，咱三个迷路。哦，还没有进去过吗？有啊，有进去过啊。里面很大吗？这个就是那一口子。哦，听说这个有很多，很深吗？就这样而已，被填起来。这个应该有被填起来，对啊，好像后面还有一个井，后面那一个井好像没被填起来。啊，知道怎么进去？就刚才那个小门吗？从这里就可以进去了。我靠，我没看到，差点撞到头。好吃吗？可以放吗？那么小。我才说这一个什么都没写，就有人来了，招人夜游，来做记录就对了。这边楼房都没有那个、啊，一楼、二楼什么都没有啊。哎，那整个搬掉了。对啊。其实他们这个是有那个的，就是他们本来就有天花板，你们看到自己那边啊？对啊，整个搬。你看，这边根本是别墅嘛，根本不会恐怖哦。以前来说，这边是很好的房子。对啊，他们以前是大户人家。哦。有钱人在住的。我你刚才的接打。我超东西吓到。你到以前有人啊？是自己的家，就半夜啊跑出来这边，然后就睡在这里哦。他就想说，不知道怎样，他就跑进来睡觉。结果隔天醒来，你知道他在哪里吗？他在大马路上。那个隔天醒来啊，他就躺在大马路上。是，真的。这边是外野，这应该是外野。能到那一口井有开吗？有啊，我在录影呢。欸，这晚上还真的有点恐怖。应该晚上来比较有 feel， 确实有 feel， 有点可。蜘蛛丝。这是以前的哪里啊？这一家有没来过？哦，所以你说的咖啡就是旁边那一间哦。对啊。我以前来的时候没有那一间。是哦。我以前来的时候不没有那一间。啊，你说的新开的就是那一间吗？没有，新开的还是那个红顶屋，红屋顶的。不我们去后面看看。你不要吓人好不好？哎，这个晚上真的会吓到。这里晚上应该不会吓到，就只是那条路比较远而已。房子都长得。但是都没有人敢来，就是要不然为什么树根？他们不想破坏它，这就是一个景点呐、啊。对啊。这树长得也很凶猛。你不觉得这样很强吗？树有办法长到这样？对啊，这个墙壁都被树用。都这样的啊？不是啊，就是树根这样办法把整。整栋房子残了，你不觉得很屌？我突然觉得原来矮是有好处的。一共多少几头？多长？轮胎。他旁边那一间是什么？那一间是人家的酒瓶屋，那一间应该是养猪养鸡的吧？啊，你说另一头井在哪里？你没看到啊？他说他后面。可能现在都被挡住了吧。这里还有，那你没收过。哦，这些石头都多。
哦，红色衣服。两人有卡住。走出去了吧？对面好像还有路人。哦，我们走走看。他没有走出来的。对啊，这边是我们进来的地方。走出来的。好小哦。你晚上来总会觉得它是多么的遥远的。走了三走这条路走了半小时还没走到看到房子就对。等一下回去把它拖在隔壁。你喜欢鬼屋一日游？这没什么好拖的。有啊，谁要挑战一下半夜来这边睡觉？让我们班长羡慕一下。哎，没有，让吴思成羡慕一下。那你又说没救哎呦？嗯。耐洞啊，耐洞是什么？耐洞不就咖啡厅吗？我说耐洞，红色的。那是墙壁啊。是的。真的啊。哦对，连大户人家的那种也有。好了，就这样结束了。好快、哦。之前这边都没有去那么多、哦。之前有啊，之前就有了。你也不想想，这是从日据时代就到现在的房子。咖啡厅。听说这边咖啡厅的咖啡卖很贵。废话，观光地区，你们要去监视一下哦。哎、欸，这个门要不要拍一下？谁下出去的？好快！好小、哦。不是有两口井吗？为什么只看到一口？一口已经填起来在后面。你看到前面那一口是哪？在后面。那你被跳级那时候是在后面已经捡起来。哦，难怪。对。你怎么知道有两口井？上网看的。没有，我以前住这里。哦。对，就在前面那边。好，先拍这样子。